卓金佩老师呢是达摩易筋经养生班的班主任，中华华人讲师联盟副理事长，中华青商会基金会的董事。他也是获得我们2011年生物自然医学专家奖。这一次的著作呢，刚才大家有签名到了，就是情绪管理幕后的推手，他也是我们健康养生的达人。谢谢大家午安。午安，来跟各位分享这个动静相宜养生之宝，也就是要养生一定要动静都要动静相宜，而且要动之以方。因为我们好在有地心引力，所以让我们可以好好的活在地球这个环境。但是古人说年过40其阴减半，台湾人说酒笑的为料，也是地心引力让我们有这样子。开始老化以后，我们大概40岁就万般皆下垂，唯有血压高。现在呢，从实际上看起来，30岁就有了，40岁、50岁甚至都3高5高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活就要动，但是要怎么动，就要动之以方。今天因为时间很短，我就用补正经柔这4个字跟各位分享。就像我们华盟的女讲师、前秘书长郑义农先生，他一直强调，脊椎骨一定要正，那就是骨正。骨头正，肌肉正，你才不会压迫到神经，才不会酸痛。另外，筋要柔，你想要蹲下去拿个东西，也要身体筋骨的非常柔软，你要蹲才能够的蹲，要不然就会发生叫做该硬的都不硬了，该软的也都不软。你去医院检查，哇，周先生，你40岁怎么60岁的骨头骨质疏松了？该硬的不硬。想要地上有个钱要蹲下去捡也蹲不下去了，那就是筋也不够柔了。筋不够柔不是只有蹲了。有的人走路可能就是这样子，这里打不开，筋不够开，要跳一下，跳不起来了，他筋不够开，所以该柔的要让它柔，该硬的要让它硬，你才能够维持你正常的生活，让你活得很愉快。那我们要养生，这样还不够，你事实上还要再注意到静的部分，也就是要用气功的吐纳呼吸的方式。加上静坐，那么这个在我们很幸运，在这几十年来，有非常多的医生、科学家都证实了，你脑波的安定会带来身体非常多的好处，包括荷尔蒙的修正，荷尔蒙的这个引起好的良性的循环。你如果都是负面的，都是一个被堵塞状的这个情况，那么你会产生负面的情绪，那负面的情绪会让你带来非常多的坏的荷尔蒙来毒杀你自己。所以要身体的健康，所以养生之法叫做动静相宜啊，就是这样子来的。那么你经过有跟地心引力对抗，有好好的一个动的动作，也要有很好的呼吸静坐来做一种能量的提升，你能量场才会高。举例简单来讲，就是石门水库，如果你要放水，也需要石门水库的水位是比较满的，你放出来的水位是澎湃的，冲劲十足的。如果石门水库都没什么水，你开始要往下流放水，也不过是潺潺小流。所以放置在身上，有些人年纪大一点，讲个不好听的是说，少年放流大对客，然后放流地流的，没有那个劲，没有那个能量。所以能量的提高一定要动静相宜。另外还有一个，我们都非常耳熟能详的，我们的能力叫免疫力。免疫力就是身体的国防部军队，要抵抗外来的侵略。我们空气里面随时都有细菌、病毒、霉菌，随时在危害我们的人体。所以你自己的免疫力就是来抵抗它，你抵抗得了，抵抗不了。注意力更是一个很重要的观念。假设你的皮肤去戳破一个洞，有的人很快他就会结疤，有的人可能要过了一段时间，他才会慢慢的成型，甚至糖尿病的人他就是结不了疤，这就是注意力的问题。那我们想一想看，你会受到每天受到外在的影响，风寒暑湿燥火，受到你内在的影响，内部的七情六欲、忧思喜怒悲恐惊，它随时都在影响你的身体。所以我们劳累一点，熬夜一些，你就会上火气，也是内部的发炎。
内部的发炎需要你自己的注意力，如果注意力不足，你的恢复力就很差，老化就会很快。就是我们跟各位来做一个强调的，要举一举古人来替我背书。晋朝的葛洪，他是一位中医师，也是一位有练气的人。如果是中医师，当然，医术很好，替人家治病，非常的功德无量。但是如果他自己没有练气，很多事情都会差一点点，那个体会度会不一样。所以我很尊敬这一位前辈，他说：“人在气中，气在人中，治天地，以治万物啊，皆系以气为始。”以气为生者也，就是告诉我们在1000多年前、2000年前，他们就已经晓得，我们人是活在大气之中，而且在人的身上有气的这个路，它就是我们所讲的经络系统。其实还有一个话题是讲到万物，我今天不谈那么多，只谈动物、植物，全部都是需要气，需要空气以及另外一股气。善行气者，内以养生，外以气恶，就是我刚刚提的。内以养生就是治愈力，外以气恶就是我们所谈的免疫力。所以你看古籍这样解读，非常的跟现代科学非常的match，完完全全是一样的。以前人跟我们现在人也一样啊，很多人是然百姓日用而不知焉，你天天在使用它，可是你都不知道那个的宝贵在哪里。今天就是跟各位再来提醒，其实气当然有很多的解释，包括空气这个气，还有你身上的这一个无形的那个经络系统所跑的那个气，还有反射到外在小宇宙跟大宇宙的对应。所以宇宙中不是只有空气、氧气这些气，它还有另外一些很重要跟我们身体对应的气啊。要谈这个，所以我们在养生里面最重要的就是要有这个气的观念。只可惜我们这共业啊，这几百年来，从道光皇帝开始，让我们对传统的华人的文化里面很多重要的东西都把它丢了，非常的可惜啊。所以我就把这个图先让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经络图里面人体正面的经脉，直的是经脉，横的是络脉啊，这是正面的，这是背面的一些经脉的图，中间那5条就是一条中间是督脉，旁边4条叫膀胱经。光这一个7块，在英国就形成为一套叫做整脊医学，只有我们的2条经络一套整脊医学。OK， 这是侧面的，2个侧面都有，都是我们，所以代表的是我们身上密布的表面上哦，就是有这么多气的路，何况身体里面还有。所以请各位用那3张图再去反射到我们其实身体3D 的状态。里里外外，从骨头一直开始到身体体表，都有密布的气的路，叫做经络血管。而且很重要的，《黄帝内经》里面有这一句记载：“气为血帅，气行血行”，就是告诉我们这几千年来人类生活的智慧，告诉我们气这个系统是血液这个系统的统帅领导的意思。气走了，血液系统才会走。各位来看看，这是我们很习惯看的卦图里面的血液系统里面的。动脉的系统，这是静脉的系统。那么血液里面粗分可以有，血液学里面是分大血管、中血管、小血管，还谈到血液的品质。我们今天只谈到它的血管，而且最重要的是要跟各位分享这个小血管的状态。小血管就是微血管，不是小血管。微血管它是动脉、静脉在交错、在循环最重要的地方。有很多人其实微血管是不太通的。所以他活得叫做冰山美人，代表的是他的末梢循环不好，所以他的温度降低。你摸了，哎呦，你怎么手这么冰的？冰山美人，那代表的是什么？各位再看一下，我们从头部、胸腔、腹腔，所有的5脏6腑，你的4肢末梢，全部都密布了微血管。微血管不通，代表身体功能会下降。说4肢的微血管不通，代表冰山美人；内脏的微血管不通呢，代表5脏6腑的功能下退，所以你就老化。如果要延缓老化，要恢复青春，40岁，60岁要有40岁的体能，那你就是我建议各位还是要去练气功。因为我在推动这个气功养生的过程，发现很多人是误解啊。那今天用时间短，我不谈那个误解的现象。只是说，因为有误解，所以必须跟各位再多多的分享。希望大家都用这样的观念啊，我让你硬力去做一些应该做的一个动作。这个就是动的动作，这个就是静的动作。这个是在告诉各位，长久以来老祖宗的智慧也告诉我们，药补不如食补。
食补不如气补，所以你看气补有多么的重要，而且练气不要钱，只要你懂得方法，你随时随地都可以练。你在听演讲的过程，1个钟头你可以练1个钟头，非常的好用，只是你有没有在用？不要像到了1000年后有没有写了一句话：然百姓自用而不知也，多么的可惜。希望大家能够经由这个，今天是等于开一扇窗哈，替还没有接触的朋友介绍了有这么一条路。那我相信在座一当也有很多的高手哈。另外，我自己在推的是叫做达摩易筋经，而且很简单哈，就是这么一张图而已。不过如果这个在金庸来写，就是一场战争啊，因为这一张是武功秘籍，上面那个黑黑的字呢，就是他的口诀要领。那一个图呢，就是他的姿势啊。每一句口诀为什么那个武功秘籍那么的重要？因为每一句的口诀，在易筋经来讲，它都有3个步骤。虽然很可能简短的4句话，可是它都有3个阶段，所以它才会变成少林寺的镇山之宝。第一个阶段，它会告诉你的姿势、你的姿态、你的要领是什么。就像打那个空手道，也要先把形打出来嘛，类似这样，就是说在身体的部分，你应当怎么做，要领是什么。第2个阶段，他谈到你怎么把这些身体的姿势要领跟呼吸去做搭配，也就是说，你的体操动作加上呼吸，气功式的呼吸，你就进入气功的领域了。那如果第3阶段你还能够把意念也加上去，那就是高级气功。所以我想到密宗为什么谈到一定要身口意，也是这样啊，是这么一个，这是一个道啊。整个这个地球上也没有什么秘密，你符合的那个道，你就能够得到那个道。我推易筋经是因为我觉得它很符合现代人，因为现代我们这一代人太好命了，所以都好逸恶劳。我们现代人呢都时间太少，又要看赖，又要看3C 产品，又要看电影，又要出去玩，又要家庭，又要事业，又要组织啊团体，所以我们时间太少。这个直接练5脏6腑，12式而已，直接练5脏6腑，而且可以拆开练。如果你最近熬夜，肝不好，胆比较弱；如果你最近喝水都怕，是因为胆汁的分泌不良。你这个胆汁又是肝做的，所以变成你说肝胆都要去把它调整好，让你练肝经、胆经，就会对你帮助很大。就好像你在口渴的时候喝一杯开水那么的好用，所以我就介绍大家这个简单的介绍。另外，我用这个动作介绍给我的同学，也介绍给大家什么叫做气。所以我故意用双盘，请各位注意我的胸部，我故意用双盘，然后把气印出来给大家看，什么叫做真的是有气？气在人中，人在气中，气如何在人中？你如何去应用它？胸部哈。注意一下，如果经过几年的锻炼，你可以把气这样子，想要怎么做就怎么做，你就符合气为血帅，气行血清，你就不会怕当冰山美人，你的5脏6腑就可以得到很好的滋润，你就可以恢复青春。至少也可以延缓老化。祝福各位，你愿意去做，你就永远健康快乐。谢谢各位。